现在你看到的这张老照片是发生在1941年8月9日上午11时30分，法国北部贝蒂讷上空24000英尺的画面。英国皇家空军第12联队指挥官道格拉斯·巴德中校正被死死钉在急速旋转的喷火式5A 型战机座舱壁上。座舱内充满了高辛烷值燃油挥发的刺鼻气味和电线短路的焦糊味。在几秒钟前，他的战机刚刚遭遇了极其猛烈的撞击，整个尾翼部分几乎被彻底切断。此时此刻，巨大的离心力像一只无形的巨手，将这位王牌飞行员死死按在仪表盘的一侧。重力加速度让他的血液迅速涌向头部，视线开始出现致命的灰视现象。在巴德的身后，数架德国空军第26战斗机联队的梅塞施密特 109F 型战机正像秃鹰一样盘旋，它们标志性的黄色机鼻在阳光下闪烁着冰冷的光芒。巴德不仅失去了对飞机的控制，更面临着一个常人无法想象的绝境。他想要跳伞，但右腿被死死卡在了方向舵的脚踏板下方，纹丝不动。最关键的是，那不是一条有血有肉的腿，而是一根由铝合金和皮革制成的义肢。时间回溯到那个致命的早晨，这一天，巴德驾驶着那架涂有 DB 个人专属识别码的喷火式战机，率领坦格米尔大队的战斗机群执行代号为马戏团的进攻性扫荡任务。这是一种极具侵略性的战术，目的在于引诱德国空军升空应战。当他们飞越法国海岸线时，英吉利海峡上空云层稀薄，能见度极高，这对于飞行员来说既是恩赐也是诅咒。阳光没有任何遮挡的照射在喷火式战机椭圆形的机翼上，也同样暴露出他们的位置。巴德并没有意识到，这一天不仅是皇家空军的一次例行出击，更是他个人飞行生涯中最黑暗的时刻。当编队爬升至2万英尺高度时，雷达保持静默，无线电里只有静电的沙沙声和僚机偶尔传来的简短确认声。突然，在他们下方，一群梅塞施密特战机从云层的缝隙中钻出。巴德通过无线电大喊一声发现敌机，随即推杆俯冲，整架战机发出金属受力的呻吟声。劳斯莱斯梅林45型引擎爆发出震耳欲聋的咆哮，空速表指针瞬间突破400英里。这并非是一场势均力敌的骑士对决，而是一场混乱的空中混战。巴德凭借着猎手般的本能咬住了一架落单的梅塞施密特，他拇指按下射击按钮，机翼上的8挺勃朗宁.303口径机枪同时喷吐火舌。即使是在激烈的机动中，巴德的射击依然精准的可怕。那架德军战机瞬间冒出黑烟，失控坠向法国的田野。这是他在空战中击落的第21架或第22架敌机，数据在混乱中已难以确切统计。然而，就在巴德准备拉起机头寻找下一个猎物时，灾难发生了。他在报告中后来描述，看到2架敌机出现在他的左下方。出于一种近乎傲慢的自信，他决定独自对付这2架敌机，而没有等待僚机的掩护。这导致他陷入了极其危险的夹击位置。关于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历史记录存在分歧。有人认为他被德军的1发20公里机炮炮弹击中，也有分析认为他在混乱中与一架德军战机发生了空中相撞。无论原因如何，结果是毁灭性的。一声沉闷的巨响撕裂了座舱的宁静，喷火式战机的后机身仿佛被巨锤砸中，整架飞机瞬间失去了气动平衡，开始进入剧烈的螺旋下坠状态。螺旋下坠是飞行员的噩梦，飞机会沿着垂直轴线快速旋转，每秒钟下降数百英尺。在剧烈的翻滚中，巴德感到天地倒转，法国北部的绿色田野和蓝色的海峡在他眼前疯狂交替，他必须跳伞。巴德艰难地推开座舱罩，强劲的气流瞬间灌入座舱，几乎要把他的飞行护目镜吹飞。他解开安全带，准备将身体抛出机外。就在这时，意外发生了。他的右侧一只，那条伴随他重返蓝天的金属腿，在剧烈的机动动作中发生移位，被牢牢卡在了方向舵脚踏板的深处。此时飞机正在急速坠向地面，高度表指针疯狂逆时针旋转，2万英尺、15000英尺、1万英尺，每一秒的犹豫都意味着死亡。巴德试图用力拔出一只，但在数倍激励的压迫下，这几乎是不可能的任务。座舱外的风噪大得惊人，仿佛无数鬼魂在尖叫。他只有2个选择，要么连同飞机一起摔成废铁，要么
断腿求生。在这千钧一发之际，巴德做出了一个常人难以想象的决定，他没有继续尝试拔出义肢，而是伸手解开了将义肢固定在他残肢上的皮带扣。随着咔嗒一声轻响，这声音在轰鸣中微不可闻，却决定了生与死。他的身体瞬间失去了右腿的支撑，被强大的气流吸出了座舱。那个瞬间极其超现实，巴德在空中翻滚，看着自己那架心爱的喷火式战机拖着长长的黑烟，带着他的一条腿呼啸着砸向地面。几秒钟后，白色的降落伞在空中绽放，巨大的拉扯力让巴德胸口剧痛，但他活了下来。当他缓缓降落在法国圣奥梅尔附近的农田中时，周围立刻围上来了几名德国士兵，他们端着毛瑟 98K 步枪，警惕地靠近这个从天而降的英国飞行员。此时的巴德极其狼狈，飞行服被撕破，脸上满是油污和血迹。最让德国士兵震惊的是，这个英国人躺在地上，右腿空空荡荡，左腿虽然还在，但姿势僵硬怪异。当德国士兵上前检查时，他们惊恐地发现，这个飞行员的左腿竟然也是金属做的。这一刻，德国空军第26联队的官兵们意识到，他们俘获的不是一个普通的皇家空军军官，而是一个活生生的传奇。消息迅速传到了联队指挥部，甚至惊动了德国空军的高层。一个没有双腿的人，不仅能够驾驶当时世界上最先进的战斗机，还击落了20多架德国飞机。这种事情在逻辑严谨的德国人看来，简直是违反物理定律的。巴德被抬上了一辆德国军车，送往了附近的战地医院。虽然失去了自由，也失去了一条义肢，但他眼神中那股桀骜不驯的火焰并没有熄灭。此时的他还不知道，他的这场坠落将开启一段二战史上最为荒诞也最为令人敬佩的战俘经历。而对于英国皇家空军来说，他们失去了一位顶尖的战术指挥官，但对于整个盟军世界来说，一个关于意志力的神话才刚刚开始。要看懂道格拉斯·巴德的疯狂，我们必须将镜头切换回10年前。那是一个航空业刚刚摆脱婴儿期，充满着野性与骑士精神的年代。1931年12月14日，伯克郡雷丁航空俱乐部寒风刺骨。当时年仅21岁的巴德是皇家空军中公认的顶尖飞行员，同时也是出了名的刺头。他驾驶的是一架布里斯托斗牛犬式战斗机，这是一种双翼结构开放式座舱的战机，主要由帆布、木头和钢丝构成，最高时速只有174英里。那天的悲剧源于一个赌约。在军官食堂里，几个飞行员嘲笑现代飞机的低空性能太差，受不得激将法的巴德当即跳进座舱，要在几英尺的高度表演低空横滚，这是一个绝对禁止的违规动作。在目击者的描述中，那架银色的斗牛犬式战机像一只灵巧的燕子，呼啸着掠过草地，高度低得惊人。巴德自信满满地推动操纵杆战机开始翻滚，然而他严重低估了双翼机在低速下的气动响应迟滞。就在飞机倒扣过来准备改平的那一瞬间，左侧机翼的翼尖轻轻擦到了草皮，仅仅是这轻微的接触，在大马力引擎的驱动下瞬间演变成了毁灭性的灾难。飞机像被一只无形的大手狠狠拍在地上，机身解体，引擎脱落，座舱被压扁成一堆扭曲的废铁。当救援人员用撬棍把巴德从残骸中拖出来时，他的双腿已经被压得粉碎。送进皇家伯克郡医院后，医生给出的结论是濒临死亡。为了保住他的性命，医生不得不立即进行截肢手术。右腿在膝盖以上被截断，左腿在膝盖以下6英寸处被截断。对于一个视飞行如生命的年轻人来说，这比死亡更残酷。在那个抗生素还未普及的年代，他在高烧和败血症的边缘挣扎了几个月，却奇迹般地活了下来。接下来发生的事展现了这个男人核心性格中最可怕的一面，那就是绝对的顽固。仅仅6个月后，当他还是一个没有腿的残废时，他就拒绝使用轮椅，甚至拒绝使用拐杖。他装上了一对铝合金制成的义肢，开始练习走路。那种义肢没有现代科技的液压关节和碳纤维弹性，仅仅是生硬的金属管和皮带，每迈一步，他都需要利用腰部力量甩动大腿金属关节，会发出咣当咣当的撞击声。这声音后来成为了皇家空军基地里最独特、最令人敬畏的脚步声。尽管巴德表现出了惊人的毅力，甚至学会了开车和打高尔夫球，但在1933年，思想保守的英国皇家空军还是以身体残疾为由强制他退役。他在一家石油公司找了一份沉闷的文书工作，整整做了6年办公室。
直到1939年，欧洲上空的战争阴云密布，希特勒的空军力量正在几何级数增长。英国急需有经验的飞行员，巴德意识到他的机会来了，他开始疯狂地给英国空军部写信，甚至利用以前的人脉直接闯进征兵办公室。最终，或许是因为极度缺乏飞行员，或许是被他的执着打动，空军部同意给他一次试飞机会。1939年10月，在埃文中心飞行学校，教官坐在双座教练机的后座，怀疑地看着前面这个走路摇摇晃晃的残疾人爬进座舱。然而，当巴德启动引擎的那一刻，一切都变了。他那双翼肢虽然无法行走自如，但在座舱狭小的空间里却能精准地控制方向舵踏板。更重要的是，他与飞机合二为一的直觉并没有消失。试飞结束后，他在评估报告中得到的一个极为罕见评价，那就是卓越。在这里，我们必须从航空医学的角度分析一个非常冷门但关键的军事细节。在二战的高速空战中，飞行员面临的最大敌人除了敌机，还有过载，也就是机力。当战机进行剧烈的高速转弯或拉升时，巨大的离心力会将飞行员体内的血液从头部甩向腿部，导致大脑缺氧，视力丧失，最终陷入 G 力昏迷。普通飞行员必须通过绷紧腿部和腹部肌肉来对抗这种血液流动，而道格拉斯·巴德拥有一个所有人都意想不到的战术优势，因为他没有双腿。这意味着他体内没有足够的空间让血液淤积在下肢。当其他飞行员在做6个 G 的机动动作时，眼前发黑，意识模糊，巴德却能保持大脑完全清醒，这使他敢于做出比任何人都要更剧烈、更持久的高速机动动作。这双铁腿反而成了他的秘密武器。1940年，随着德军装甲部队横扫西欧，英法联军被逼退至敦刻尔克海滩。皇家空军第222中队受命在海峡上空掩护撤退行动。这时的巴德已经恢复了军籍，并担任中队指挥官，驾驶着当时最先进的喷火式1型战斗机。这也是巴德的第一次实战。在敦刻尔克上空混乱的战场上，纳粹德国空军的轰炸机群正肆无忌惮地轰炸海滩上的英军。巴德率领中队从高空俯冲，这是他第一次面对真实的杀戮。他在回忆录中提到，当他第一次在瞄准具中套住一架梅塞施密特109型战斗机时，并没有任何紧张感，只有冷酷的计算。在一次巡逻中，巴德发现了一架德军多尼尔17型轰炸机，他推杆俯冲，利用喷火式优异的回转性能切入敌机后方死角。这一次，他展示了日后标志性的攻击风格，那就是极度接近，直到敌机填满整个风挡玻璃才开火。他在距离敌机不到50公尺的距离上扣动扳机，8挺机枪瞬间撕碎了德军轰炸机的机翼。紧接着，他又击落了一架梅塞施密特110型重型战斗机。敦刻尔克战役结束后，虽然盟军在地面上遭受了战略性失败，但巴德个人却证明了一个事实：他不仅能飞，而且是个天生的杀手。他的战绩迅速引起了高层注意。1940年6月，他被任命为第242中队的中队长。这是一个出了名的烂摊子部队，主要由加拿大志愿飞行员组成，士气低落，装备维护混乱，在法国战役中损失惨重。当巴德拖着2条铁腿发出咣当咣当的声音走进第242中队的简报室时，那些加拿大飞行员用怀疑甚至不屑的眼光看着这个残疾的新指挥官。他们不知道的是，这个走路都费劲的英国人即将带着他们驾驶着老旧的飓风式战斗机，在即将到来的不列颠空战中掀起一场战术革命。如果说敦刻尔克是巴德的热身，那么接下来的人类历史上最大规模空战不列颠空战才是他真正封神的舞台。但他面对的不仅是德国人，还有皇家空军内部的战术僵化。接手第242中队是巴德军事生涯的一个重要转折点，也是对他领导能力的终极考验。摆在他面前的不是一支训练有素的精锐之师，而是一群衣冠不整、纪律涣散的加拿大牛仔。这些飞行员虽然技术过硬，但因为在法国战役中遭受了惨重损失，加上补给匮乏，对英国皇家空军的高层充满了怨气。当巴德第一次出现在停机坪上时，甚至没有人向他敬礼。巴德没有废话，也没有进行任何思想教育，他爬进了一架飓风式战斗机的座舱，发动引擎，随即起飞。在接下来的30分钟里，他在机场上空进行了一场堪称违背物理定律的特技飞行表演。低空倒飞，急速横滚，垂直爬升，
这架笨重的飓风式战机在他手中仿佛变成了轻盈的玩具。当他降落并关掉引擎时，整个中队的飞行员都惊呆了。巴德跳下飞机，对着那些目瞪口呆的部下说了一句话。他说：“既然我这个没腿的人都能做到，你们这些四肢健全的人就没有理由做不到。”仅仅通过这一场表演，巴德就彻底征服了这群桀骜不驯的加拿大人。随后，他利用自己的人脉和强硬作风，绕过繁琐的官僚程序，直接威胁后勤部门，为中队搞到了急需的零件和新装备。第242中队迅速脱胎换骨，变成了一只嗷嗷叫的虎狼之师。然而，巴德的野心远不止于指挥一个中队。随着不列颠空战进入白热化阶段，德国空军开始集中数百架轰炸机，在战斗机的层层护卫下对伦敦进行毁灭性轰炸。此时，负责保卫英格兰东南部的第11集团军司令基斯帕克少将主张采用零星截击战术，也就是一旦发现敌机，就立刻派出小规模的战斗机编队进行快速拦截。这种战术虽然反应速度快，但由于兵力分散，英军战机往往要面对数量10倍于己的德军，损失惨重。身在后方第12集团军的巴德对这种添油战术深恶痛绝，他提出了一个极具争议的新理论，那就是大编队战术在空军内部被称为巴尔博编队。巴德认为，与其把战机零零散散地送上去送死，不如将3个甚至5个中队的兵力集合起来，组成一个拥有60架以上战机的庞大攻击群。这样一来，皇家空军就能在局部形成兵力优势，像重锤一样彻底粉碎德军的轰炸机编队。这个理论在当时引发了激烈的争论。反对者认为，集合几十架飞机需要花费太长时间，等编队组建完成，德军早就炸完目标返航了。但巴德坚持认为，只有大编队才能造成毁灭性的打击，并从心理上击垮德国人。幸运的是，他的直属上司特拉福德·利马洛里少将全力支持他的想法。1940年9月15日，这一天后来被定为不列颠空战日，也是巴德和大编队战术的巅峰时刻。这一天，纳粹德国空军元帅戈林认为英国皇家空军已经濒临崩溃，于是孤注一掷，派出了最大规模的空袭机群，试图一举定乾坤雷达站的屏幕上全是密密麻麻的光点，仿佛蝗虫群一般涌向伦敦。巴德率领的第242中队连同第19中队、第302中队、第310中队和第611中队组成了史无前例的达克斯福德联队。60架飓风式和喷火式战机在空中集结，巴德作为总指挥飞在最前方，这是一个令人窒息的画面。几十架战机的引擎轰鸣声汇聚成雷鸣，机翼在阳光下连成一片钢铁长城。当这支庞大的拦截部队出现在伦敦上空时，德国飞行员彻底崩溃了。根据德国情报部门的说法，英国空军应该已经被消灭殆尽了。此时，天空中却突然冒出了整整一个连队的英国战机，这种心理上的震撼是灾难性的。战斗在22000英尺的高空打响，巴德在无线电里冷静地发布命令。喷火式战机负责在高空缠住德军的梅塞施密特109护航战机，而火力和装甲更厚实的飓风式战机则像狼群一样冲进德军的轰炸机编队。巴德一马当先，驾驶飓风式战机直接撞入德军阵型，这是一场屠杀，也是一场混乱的绞肉机。天空中到处都是夜光弹交织的火网，被击中的德军亨克尔111型和多尼尔17型轰炸机像着火的火把一样纷纷坠落。巴德在战斗报告中描述，天空是如此拥挤，你根本不需要刻意瞄准，只要扣动扳机，总会打中点什么。在这场史诗般的空战中，巴德的大编队战术证明了其可怕的杀伤力。虽然他们确实花费了更多时间进行集结，但一旦投入战斗，那种压倒性的火力优势瞬间打乱了德军的阵脚。德军轰炸机不得不为了保命而提前投弹，仓皇逃窜。9月15日的战斗成为了不列颠空战的转折点。在那一天，皇家空军宣称击落了185架敌机，虽然战后统计证实这个数字有夸大成分，实际上击落了约60架，但这足以粉碎希特勒入侵英国的所谓海狮计划。德国空军意识到他们永远无法夺取制空权，巴德凭借这一战成为了家喻户晓的民族英雄。他的胸前挂上了杰出服务勋章，他的名字经常出现在报纸头条，但荣誉并没有让他那颗躁动的心平静下来。
反而让他变得更加狂妄和不可一世。他开始迷信进攻，迷信击坠术这种对战斗的过度渴望，最终将他引向了那个宿命般的结局。随着不列颠空战的结束，皇家空军转守为攻，开始对法国境内的德军目标进行扫荡。巴德被晋升为连队指挥官，负责指挥坦格米尔连队。此时的他已经不满足于被动防守，他想要去猎杀，去德军的家门口把他们打下来。然而运气总有用完的一天，尤其当你是一个在刀尖上跳舞的人。道格拉斯·巴德被俘的消息在德国空军内部引起了不小的震动。德国飞行员对这位没有任何腿却能把他们打得落花流水的英国人表现出了极高的骑士精神和职业敬意。巴德并没有被当作普通战犯对待，而是被安置在圣奥梅尔的一家空军医院里，受到了最好的医疗照顾。德国医生甚至不仅治疗了他的擦伤，还费尽心思从坠机残骸中找回了他那条变形的右侧义肢，并试图帮他修好。就在被俘几天后，一位特殊的访客来到了医院，他就是当时德国战斗机部队的总监，大名鼎鼎的阿道夫·加兰德。加兰德嘴里叼着雪茄，看着躺在病床上的巴德，两人的目光在空气中碰撞。这是一场顶级猎手之间的会面。加兰德甚至派车把巴德接到了第26联队的机场，带他参观了德国空军的基地，甚至允许他坐进梅塞施密特109型战机的座舱里体验一番。巴德不仅没有表现出战俘的顺从，反而当面询问加兰德，如果我能设法把这架飞机发动起来飞回英国，你会介意吗？加兰德笑着回答说，如果你能做到，那我就不得不把你打下来了。在那次会面中，巴德提出了一个在战争史上闻所未闻的请求。他告诉加兰德，我在坠机时摔坏了一条义肢，这该死的东西是修不好的，但我还有备用的义肢留在英格兰的家里，你们能不能联系英国人，让他们给我空投过来？这听起来像是个疯子的一语，但在那个还保留着最后一丝骑士风度的空战时代，奇迹发生了。加兰德居然同意了，并且通过国际红十字会的频道向英国皇家空军发出了正式请求，承诺如果在特定时间和地点空投，德军的高射炮部队将保持静默，不会开火。英国方面做出的回应同样强硬而充满了黑色幽默。皇家空军虽然答应了空投，但绝不欠德国人的人情。1941年8月19日，执行这次代号为腿部行动任务的一架布伦海姆式轰炸机飞抵圣奥梅尔上空，他们不仅仅扔下了一个装有巴德备用义肢的木箱，还顺便在这个德军机场投下了几颗炸弹，以此表明态度，我们是来送腿的，但战争还是战争。当那个装着义肢的箱子伴随着降落伞缓缓落地时，在场的德国人都以为这下这个英国佬该老实了，毕竟敌人展现了如此的宽容和善意。按照常理，巴德应该心存感激，安分守己地度过余下的战俘生涯，但他们彻底错了。他们不仅低估了巴德的爱国心，更低估了他那令人头疼的破坏力。对于巴德来说，装上义肢只有唯一一个目的，那就是逃跑。就在拿到新腿后的几个星期，依然被关在医院里的巴德就开始实施他的第一次越狱计划，就像那些老掉牙的电影情节一样，他把床单撕成条状，结成绳索。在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这个失去双腿的人靠着惊人的上肢力量，从3楼的窗户顺着床单滑到了地面。一名当地的法国特工在医院外接应了他，把他藏在附近一户农家的干草堆里。整个圣奥梅尔的德军都被惊动了，他们无法相信一个没腿的人能跑多远。德国人展开了地毯式搜索，甚至威胁要枪毙包庇他的法国平民。由于长时间无法行走且没有止痛药，巴德残肢与义肢接触的部位磨损严重，疼痛难忍，仅仅逃亡了2天，他就在躲藏点被德军发现并重新逮捕。这一次德国人不再对他客气了，他们意识到这个残疾人比任何四肢健全的战俘都要危险。巴德被转移到了更加戒备森严的战俘营，但他把制造麻烦当做了自己的新任务。他把这种行为称为滋扰价值。他认为作为一个战俘，如果不能在天上杀敌，那就要在地面上尽可能的消耗德军的精力，浪费他们的资源。他在战俘营里组织绝食抗议，带头羞辱德军看守，甚至在点名时故意拖延时间。只要有机会，他就策划越狱。德国看守被他搞得焦头烂额，最终想出了一个绝招。每天晚上熄灯后，看守会走进牢房，强行没收巴德的2条义肢，把他像个坏掉的玩具一样扔在床上，
直到第二天早上再把腿还给他。巴德成为了二战历史上唯一一个必须被没收双腿才能关得住的战俘。这种猫捉老鼠的游戏持续了好几年，德国人实在受不了这个刺头，决定把他送到传说中的科尔迪茨堡。这是一座由中世纪城堡改建的最高级别战俘营，专门用来关押那些有多次越狱前科、最顽固不化的盟军军官。这里被称为坏男孩俱乐部。即使是在科尔迪茨堡，那厚重的石墙和悬崖峭壁之间，巴德依然没有消停。虽然由于身体条件的限制，他无法像其他人那样挖地道或者翻越铁丝网，但他成为了精神领袖。他鼓励年轻的战俘们不要放弃，并负责为那些试图越狱的战友打掩护，制造混乱，分散看守的注意力。直到1945年4月，美国陆军第1集团军的坦克轰开了科尔迪茨堡的大门，道格拉斯·巴德最终重获自由。当美军士兵看到这个走路咣当作响、满嘴脏话却又腰杆笔直的英国军官时，他们或许很难想象，这个残疾人在过去4年里是以一种怎样顽强的姿态，在纳粹的牢笼中捍卫着军人的尊严。随着战争的结束，巴德终于可以回家了。但他那传奇般的战斗生涯以及他对后世的影响，并没有因为枪炮声的停止而终结。尽管此时欧洲战事已近尾声，他还是不知疲倦的申请，前往太平洋战场去打击日本空军。对于这个天生的战士来说，和平似乎比战争更让他感到难以适从。虽然他的参战请求最终被拒绝，但皇家空军给予了他一项至高无上的荣誉。1945年9月15日，在不列颠空战5周年的纪念阅兵式上，巴德驾驶着他的个人专属座机，率领着由300架飞机组成的庞大编队飞越伦敦上空。当那震耳欲聋的引擎轰鸣声响彻特拉法加广场时，地面上的人群爆发出雷鸣般的欢呼。那个曾经因为双腿残疾而被空军扫地出门的年轻人，如今正以征服者的姿态俯瞰着这座他曾用生命保卫过的城市。回顾巴德的军事生涯，历史学家们对他的评价始终充满着争议。他在战术层面的贡献，特别是那个著名的巴尔博大编队战术，至今仍是军事学院里争论的焦点。支持者认为，大编队战术极大地打击了德国空军的士气，迫使他们在心理上崩溃。而反对者则指出，为了集结大编队而错失的最佳拦截时机，导致了许多不必要的地面损失。但无论战术理论如何，从数据的角度去分析，有一点是无可否认的，那就是巴德作为一名指挥官的精神价值。在那个英国最黑暗的时刻，巴德不仅仅是一名击落了22架敌机的王牌飞行员，他更是一面旗帜。想一想吧，当那些年轻恐惧的飞行员看到自己的指挥官，一个没有双腿的人，都需要把自己塞进狭窄的座舱去面对死亡时，谁还有理由退缩呢？巴德用他那双金属腿支撑起了整个战斗机连队的脊梁。战后，巴德退出了皇家空军，回到了壳牌石油公司担任高管。但他并没有因此沉寂下来，他将自己在战场上那股死磕到底的劲头全部投入到了为残障人士争取权益的事业中。但他帮助人的方式依然充满了巴德式的霸道。他去医院探望那些失去肢体的儿童或退伍军人时，从不说一句安慰的话，他会直接把自己的假腿拆下来扔在桌子上，然后大声告诉对方，别听那些医生瞎扯，别让任何人把你当成废人，站起来像个男人一样走路。这种近乎粗鲁的鼓励方式，反而让无数绝望的人重新找回了活下去的尊严。1976年，巴德被英国女王封为爵士，以表彰他在二战中的贡献以及为残障人士所做的一切。但他依然是那个让人头疼的直肠子，经常在公开场合发表一些不合时宜的言论，从不看政客或媒体的脸色行事。1982年8月，在一个纪念轰炸机部队指挥官亚瑟·哈里斯的晚宴后，道格拉斯·巴德因心脏病突发去世，享年72岁。即使是死亡，似乎也是在他完成最后一次向战友致敬后才降临的。在他葬礼的那一天，伦敦的上空并没有举行盛大的飞行表演，但据说在那一刻，许多老兵都下意识地望向天空，仿佛依然能听到那独特的节奏不规则的脚步声，那是金属撞击地面的声音，也是一个不屈灵魂的回响。道格拉斯·巴德的故事并不是一个完美的英雄史诗，
他傲慢、固执，甚至有些鲁莽，但也正是这些特质，让他能够在那个理性告诉他应该放弃的时候，选择继续战斗。他告诉我们，真正的勇气不是没有恐惧，而是在身心支离破碎之后，依然选择装上钢铁的翅膀，冲向云霄。你认为，在现代战争中，像巴德这样的个人英雄主义还能发挥作用吗？还是说，未来的战争将完全属于冷冰冰的数据和无人机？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还不错，请不要吝啬你的点赞，并订阅我们的频道，点击小铃铛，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下一期精彩的军事历史档案了。我是二战启示录，我们在下一个被历史尘封的档案袋里再见。